每一天裏，永遠多才多姿。心坎中聚滿百般好，長存百般美。祝福你，在你一生裏，永遠充滿歡喜。好開心，共你好知己，時時笑開眉。春風為你吹開滿山花，秋月伴你天空萬里飛，讓白夜燦爛，心中美夢，冬天冰霜不至。祝福你，隨你衝天志，百尺竿頭高起。一生中，願你每一天，時時笑開眉。衷心祝福你，永遠祝福你，達到真善美。春風為你吹開滿山花，秋月伴你天空萬里飛，讓白夜燦爛，心中美夢，冬天冰霜不至。祝福你，在每一天裏，永遠多才多姿。心胸中聚滿百般好，長存百般美。祝福你，在你一生裏，永遠充滿歡喜。好開心，共你好知己，時時笑開眉。春風為你吹開滿山花，秋月伴你天空萬里飛，讓白夜燦爛，心中美夢，冬天冰霜不至。祝福你，隨你衝天志，百尺竿頭高起。一生中，願你每一天，時時笑開眉。衷心祝福你，永遠祝福你，達到真善美。衷心祝福你，永遠祝福你，達到真善美。你聽鑼鼓響一片，聲聲送舊年。你看大眾多歡暢，個個樂連連。歡呼聲、歌樂聲，響徹凌霄殿。齊聲恭祝你有個歡樂年。歌歌舞舞共歡慶，杯杯要勝共歡宴。年年歡樂，歡樂綿綿。我向大家恭祝一句，恭喜發大財。我要為你恭祝一句，事業永向前。花開千萬朵，生意長興旺。財運亨通福星照，處處揾大錢。聲聲要奏共歡慶，杯杯要勝共歡宴。年年歡樂，歡樂綿綿。
上年行好運啦！祝你身體健康。係啦，OK，係啦，我嘅，OK， 慢慢啦，我唔驚嘅。尊敬嘅各位來賓、各位僑團領袖、社會賢達、親朋好友們，親愛嘅海燕鄉親、叔伯嬸伯們，尊敬嘅政府官員同埋親愛嘅朋友 ，Dear chef and guests, welcome and happy New Year! It's a pleasure to celebrate this big event with you. 龍年送舊，家家樂。今日迎新處歌，在此向親人們、朋友們獻上新春嘅問候，大家新年好，蛇年吉祥，步步高升。我係今晚司儀黃麗喬，在此祝福大家福運昌隆，家庭幸福，身體健康。龍蛇昂首，啟新程。我係今晚司儀朱清韶，祝大家吉祥如意，隨緣廣進，四季平安，浮屠大展，創飛黃。我係今晚司儀陳家靜，在此祝願大家步步高升，一帆風順，萬事亨通，鶯歌燕舞萬物生。今日我哋歡聚一堂，係慶祝我哋海燕同鄉會100歲嘅生日。100年嘅今日，先輩們為了聯繫鄉誼，互相照應，成立了海燕同鄉會。呢100年以嚟，經歷咗歷代鄉賢、會員、鄉親嘅熱心愛護，同心同德，啟先啟後，終於迎嚟咗100年嘅光輝，薪火相傳，100年榮耀，100年奉獻，100年芳華，100年興典，把盞同學，昌盛萬年，100年奮進，情輝煌，開往開來譜新篇。現在我正式宣布，2025年紐約海燕同鄉會慶祝100週年慶典暨新春聯歡晚會正式開始，有請陳一鳴主席自迎賓祝酒詞，掌聲有請。有好運車，新媒體嘅朋友，各位來賓，大家新年好，恭良行飛總上興，恭謝田年半福來。今晚係良辰吉日，駐公王大早來舉辦本會100週年慶典而團結龍歡晚會，承望大家不讓降落，上來嘅好意，花林花牌。龍龍滿目，美不勝收，使萬會集慶共隊。在此，我謹代表海燕同鄉會團海紅人向大家表示熱烈嘅歡迎同崇高嘅敬意。女士們、先生們，100年前，我們海燕縣嘅經過艱難曲折。漂洋演到嚟到統一，過份組織成立海燕同鄉會。從那時起，我們海燕還有一個相最響靜嘅地方。由於會址係處望，半天多事，最難艱難嘅年代，先條門都堅持辦好同鄉會，所以我們後輩非常感動。先條門。成立後鄉會以來，聯繫鄉親，間送鄉親，為鄉親謀福祉，
間送家鄉發展，幹僑者守望相助，幹政府機構幹民聯繫，幹各族類和諧相處，所有項目嘅會幕正正落實，公眾之間惡言連錯。2015年政界董事長同埋主席團隊向團結屬還是積極投入。2018年接本來陸續解各自上會址，從此以後，我們兩黨真正擁有自己嘅家。就這裡我用5句話來回答：恢復彭議日，宴會向團辦。向上堂會址，向前過得力，會無足將來。往後會成田規劃，追逐更多100年。今日這個雙語龍門嘅機會呢，當早博言，不成定業，望大家多多包涵。最後祝諸公繁榮昌盛，國泰民安，祝各僑門會無將來，祝大家事業來幹者，上海健康，萬事如意，家庭幸福。謝謝大家。多謝多謝，下邊有請我哋嘅法官 Mandy 上台講話，掌聲有請。謝謝我們的漂亮主持人，也謝謝我們的陳主席，恭喜咱們的海燕同鄉會100周年的慶典順利召開。100年一個世紀是很長的一個時間，我謝謝咱們的海燕同鄉會對我們的社區做出的巨大的貢獻，也恭祝咱們各位主席、理事，還有我們各位嘉賓身體健康，闔家歡樂。我給大家拜個晚年，謝謝大家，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生意興隆，萬事如意。謝謝大家。多謝多謝，有請陳煥祥董事長講話，掌聲有請。我同各位鄉親同埋各位領導拜嘅晚年，先祝大家新年快樂，家庭幸福，呀！一定咧個個身體健康，年年有今日，呀！今日咧多謝各位僑漢、經民前嘅領導同埋啲民選官員。同埋我哋所有會員度嘅鄉親姐妹，大家晚上好！我哋會員有今日咧係要多謝呢一屆嘅所有嘅主席、秘書長、會員、議會嘅會務，所以咧呢個會務搞到蒸蒸日上，也多謝佢哋，同埋咧。亦多謝我哋會員度嘅鄉親熱烈支持，呀！我哋會員度啊真係好大，會員度嘅叫做會員度咧，我哋會員同鄉會實質上係會員度同鄉會嘅，有會員汶川、沙蘭、宋江、北島、上下村，所以咧會員度係好大。我哋會員又多到離晒譜，呀！我哋希望今後大家團結一致，為了會員爭光。我哋嘅條線咧要密切聯繫，所以今日嚟到啊，好多咧七大僑員嘅首長咧慶代會幕，個個都到齊，呀！祝大家新嘅一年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多謝大家。多謝董事長，多謝董事長。有請顏君威主席宣讀賀函，嚟自海燕鎮人民政府
同埋僑聯辦個賀函，仲有巴西廣東同鄉會送嚟個賀牌，有請顏君威主席，掌聲有請。各位主席、各位社會賢達、各位長官、會員嘅兄弟姊妹們、鄉親們，大家晚上好。今日係我哋會員同鄉會100週年致慶，同埋2025年新春晚會，好多謝大家嘅光臨，祝大家蛇年運轉，恭喜發財！而家由我讀話。要一會員同鄉會全體議會人士回監聞起，貴會謹定以4年3月7日，除了一福輪舉辦隆重百年慶典，同埋2025年新春聯歡晚會，會員僑民、社會賢達群英薈萃，共引盛舉，盛況何期？會員會所100年，樂會100年，久經風塵，飽歷世故，世紀不衰，結樂不倒，一脈相承，會向趁此晨樸，無小企事高峰，為家鄉為小企貢獻皮多，因背自身期盼，延續氣國情懷熱心，不忘初心，樂此不疲，讓100年會所100年光輝，所致號聲，此世盛典。謹慎賀枕並祝盛會圓滿成功，鄉親們闔家平安喜樂。許願鎮巨國華僑聯合會許願橋限2025年3月7日。了有許願同會全體紅人抬監，欣悉貴會樂會100年致慶，2005年新春聯歡晚會定於3月7號，除了一福輪隆重舉行，許願鄉親串現群英，齊聚一堂，100年榮耀，盛況可期。貴會成立以來，致力團結鄉親，凝聚僑心。愛國愛鄉，積極投入小企公益活動和家庭建設，會務蒸蒸日上，貢獻良多，慈心減配，並盼一般愛國自成，簡續持久僑務，此時慶典得閒辭賀，敬祝盛會圓滿成功，賜君健康快樂。許願人民政府喺2025年3月7日，多謝。仲有嗰個巴西紅鄉總會顯出地區我哋會員工所和我哋100年致慶，同埋2025年新春晚會，祝會員會務昌隆，圓滿結束。下面有請趙創業主席致答謝詞，掌聲有請。
尊敬嘅各位來賓、各位長官、各位團領袖、各位朋友、親愛嘅海燕鄉親們，大家新年好！龍行四海，辭舊歲，靈蛇送福迎親嚟。新親來臨之際，我謹代表鳥野海燕同鄉會向撥飲利林鳥野海燕同鄉會建會100週年慶典嘅新親聯歡晚會嘅各位嘉賓、各位鄉親、各位朋友表示熱烈嘅歡迎，衷心嘅感謝。歲月如歌，初心如雲。鳥野海燕同鄉會成立100週年嚟，歷代僑嘅鳥野海燕先賢，承前啟後，薪火相傳，砥礪前行，走過了充滿挑戰又成果豐碩嘅光輝旅程。今日最值得鄉親們高興嘅係，我會喺2018年7月集資購置咗面積1500平方尺嘅會址，寬敞明亮嘅新會址，使海燕鄉親從此有一個溫馨、和藹可親嘅大家庭。鄉親們在忙碌之餘，感受到海燕同鄉會嘅溫暖同埋陪伴，對海燕同鄉會嘅發展，本會嘅領導、理事、職員、議員，本會嘅鄉親同埋各界嘅朋友，佢哋出錢出力，無私奉獻同埋辛勤付出，我謹代表鳥野海燕同鄉會表示最誠摯嘅謝意。蛇年係滋味、靈性同埋生命嘅象徵，海燕同鄉會全體同仁，鄉親父老在新嘅一年，讓我哋攜手共振，共同書寫鳥野海燕同鄉會嘅新篇章。現新嘅一年，收穫滿滿嘅幸福同埋希望。再次祝願大家新親快樂，身體健康，事業順利，家庭幸福。多謝大家。多謝，有請陳守輝理事長宣讀2025年全體職員嘅名單。我首先介紹我哋海燕同鄉會嘅董事長陳煥湘先生，主席譚祖澤，主席趙安儀，主席陳煥權，主席顏君威，主席趙唐業，主席陳一鳴，主席陳子賢，主席朱國才，秘書長顏慧珍，榮譽主席殷少文、張華劍、陳良簡、陳本賢、陳成就、趙俊寧、趙小啱、馬炳堯、蘇達標、黃偉凡、張耀基，理事長陳守區、趙英苗，理事伍傑娥、伍維洲、施聽兆、朱連強、余樂強、李美娥、陳家正、梅玉芳、黃麗橋、殷小嬌、趙偉成、
趙偉雄、趙麗英、譚明孝、譚淑嫻、譚麗梅、譚耀航、顏明傑。管理組伍建偉、李應哲。渠務組陳滿權、趙偉航、顏慧珍。秘書組陳家正、黃麗橋、蘇信明、顏慧珍、顏露。康樂組伍健碩、李群港、黃熱強、趙超文、趙達芳、雷賢品、譚子瓊。龍茶組伍倫達、陳煥丁、張幸歡、趙德富、雷文權、雷信堂、顏成棟。公根組支聽潮、陳家正、趙偉成、羅達星。婦女組支聽婷、支聽梅、李美娥、黃素英、譚瑞龍。文儀組資深地伍艷差、伍妙來、張瑞環、蘇婉冰。議員支建華、支偉珍、支艷紅、伍建鵬、伍建權、江仲賢、江耀聽、李耀榮、何歡華、阮純安。林嶺、林玉占、林永吞、容啟湛、張業成、張紅影、張紅貴、陳志忠、陳子涵、陳建晶、黃景士、葉玉珍、葉俊傑、雷艾飛、趙李良、趙耀音、趙跳群。盧發佩、盤玉玲、盤產強、鄧義、譚鴻達、譚俊偉、譚炳健、朱一權、朱文亮、伍條章、容繼禪、陳孔茂、陳煥清、趙順熙、趙雲基、盧瑞景、邝創明。譚勝文、譚盈發、譚偉慶、譚達玲、譚素麗。OK， 職員名單入筆。多謝陳嫂嘅理事長講話。大家好，現在由我介紹嘉賓，有請眾議員謝永佳嘅代表 Leicester Jam 嘅代表 Serena Chiu 上台。Good evening, everyone. How's everyone doing tonight? 大家晚上好。佢想知道大家開唔開心啊？今日高唔高興啊？係啊，我想聽多次啊！大家開唔開心？大家開唔開心啊？高唔高興啊？首先我要多謝大家，我想祝大家新年快樂，萬事如意，如意吉祥，友誼萬歲。仲最緊要係今年蛇年，祝大家行大運。I want to wish everyone a happy Lunar New Year. This year is a special year for all of us, the year of the snake. So I wish everyone the best of luck, whatever you do, and I hope you make lots of money. And unfortunately, my boss is not here tonight, but I'll be representing him, and I will give an award to this 海燕同鄉會。今日好可惜咧，謝永佳眾議員咧未能夠參與，但係咧我哋好高興由 Serena 做一個代表嚟為我哋本會頒獎嘅，多謝。仲有我想祝趙爺爺喺邊度咧？趙安宇主席，趙爺爺，我想影幅相同頒個獎俾佢。咁我一定要喺呢度頒獎俾趙爺爺嘅，因為我都係姓趙嘅。So both of their last name is Chill. So in our culture, it's somehow kind of like related, like a family. So I think Serena's
especially want to give the citation to. 首先，我好多謝同埋好高興見到呢個趙小姐，佢稱呼我爺爺，因為我姓趙，佢亦姓趙啊，我非常高興，佢有熱情啊，又會講話啊，又當呢個自然導師，我非常高興，祝你工作順利，幸福滿滿。Thank you everyone， 謝謝大家，新年快樂！多謝 Serena，Thank you。現在我哋有請台北駐紐約經文處張麗賢公主上台講話。陳一鳴主席，銀官會主席。中華公所朱秋元主席，民政公所楊漢滿主席，呢個安陽工商會陳啟玲總理，紐約中華總商會梅陸生董事長，仲有公民黨美東支部陳淑賢常委，各大僑團嘅主席、議長、元老、顧問，各位僑界領袖。各位嘉賓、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好。今晚非常高興代表經文處嘅李志強大使參加海燕同鄉會2025年4年去年。海燕同鄉會係1925年成立嘅，至今已經100年啦。多年嚟海燕同鄉會服務僑社，為僑社嘅安定華海做出好多貢獻，喺呢度我都要感謝海燕同鄉會堅定支持中華民國，支持經文處，每年嘅去年都邀請我哋嚟呢度參加，我哋衷心感謝，亦都希望海燕同鄉會繼續服務僑社，為僑社嘅安定繁榮做出更大嘅貢獻。最後我要祝福海燕同鄉會會務昌隆，各位嘉賓身體健康，家庭幸福，萬事勝意。多謝大家。多謝。OK， 想介紹台北經民事處嘅譚益元組長同埋黃麗娟主任，佢哋今日亦都係有到場嘅，多謝你哋嘅到嚟。以下我有請紐約中華公所嘅朱超然主席，朱主席請你麻煩上嚟講一講説話，多謝你。掌聲有請，大家鼓掌歡迎。多謝。駐中華民國駐紐約台北經濟文化辦事處張麗賢公使、許益元組長、黃麗宣主任、聯成公所梁漢本主席、海燕同鄉會陳一鳴主席、顏君威主席、各位僑團嘅領袖、女士們、先生們，大家晚上好！非常之高興咧，今晚咧應邀參加海燕同鄉會100週年紀念。我喺呢度咧係海燕同鄉會咧歷史悠久，係我哋中華公所60僑團之一，亦都係我哋中華公所常務18僑團嘅一份子。多年嚟咧，致力於服務僑社，造福僑胞，為華埠發展作出重大嘅貢獻。我代表中華公所向海燕同鄉會拜一個晚年，祝2025乙巳蛇年會務蒸蒸日上，事事順利，大家合作愉快。同時呢，我亦都祝願僑社和諧安定，喺呢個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多謝大家，身體健康。非常之多謝朱主席嘅感人致辭。另外，我哋亦都想介紹紐約中華公所嘅蔡偉儀秘書，今日亦都有喺度嘅，非常多謝你嘅到嚟。
以下我有請參議員陳學理嘅代表 Stephen Chan 嘅 representative Yaman Liu。Hello， 大家好，大家晚安，大家晚安。我係代表陳學理參議員陳學理參議員辦公室嚟嘅。大家好，好多謝大會嘅邀請，好多大會紐約海燕同鄉會有邀請，100週年都唔容易，希望海燕同鄉會業務咧蒸日上，我代表先祝大家一個晚年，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家庭幸福。大家好，大家晚安。我是代表陳雪里參議員辦公室過來的，很高興紐約海燕同鄉會的邀請。100週年不容易，是希望大家都是來年業務蒸日上。Steve 呢也跟大家拜一個晚年，祝大家身體健康，新年快樂，萬事如意，每天都開心快樂。Hello everyone. I am representing the office of the Steve Chan office, Senator Steve Chan here. Well, thank you for inviting us. Steve wants to wish everyone a happy New Year and a very merry New Year and prosperous and a happy New Year. Thank you everyone. 非常之多謝劉代表。以下我哋有請我哋 Brooklyn 嘅地檢察局公眾代表Paul Laguerre from Brooklyn District Attorney Office. Thank you so much. Good evening. My name is Paul Laguerre, representing District Attorney Eric Gonzalez. The year of the snake is a time for personal growth and transformation. So on behalf of DA Eric Gonzalez, I wish you all health and prosperity in the new year. Thank you. 以下我哋亦都有請我哋 Brooklyn 嘅警察局許局長 Captain Hoy。OK， 多謝大家。Do you want to give a little more? OK。我哋亦都有請下一位係我哋 Brooklyn 66分局嘅黃局長 Captain Wang。大家好，你好。你好，农好，你好，我是新晃 Captain Wang， 66 Precinct， 我新来的，我是 ABC， 所以我的讲的普通话不是太好，对不起，但是我是上海人，所以我可以讲上海话，农好，我讲的普通话不太好，所以我说一点英文，谢谢。So I'm Captain Wang of the 66 Precinct. Thank you for inviting me. I really love these events. The community here is so strong and is so tight. And actually, little backstory. I was born here in Brooklyn, actually, and my parents had a house off of Neptune Avenue in Bay Ridge. And then after I was 5, my parents bought a house in Flushing, and I lived there. And 30 years later, I'm back. So this is a great community, and I really enjoy being here. And I hope to foster a good relationship and to build the bonds that we need to build. All right? Thank you so much. 新年快乐，身体健康。Thank you very much。謝謝。然之後，我哋仲有繼續介紹嘉賓係非常多謝你哋今日嘅出席，係美東聯成公所嘅梁漢本主席。紐約安良工商總會陳啟玲總理。梁佩琳會長。曾志昂會長，紐約中華總商會梅洛森董事長，
中國國民黨駐美東支部陳長仁先生，中國國民黨駐紐約分部李安邦常委，陳光良常委。以上嘉賓眾多，未能一一介紹，望大家見諒，多謝。樂享，大家好，新年快樂，身體健康。So， 各位病朋5日晚啊，我係台山俊lau嘅。My name is Stanley. I work for Council Member Susan Swan. We came to wish you a Happy New Year and this terrific 100 years anniversary, okay? My parents, my father's side, been in America since 1880. This is a hell of an accomplishment. So, 1880. Wow! So Daniel 佢嘅爹哋媽咪咧，佢哋係由1884年喺美國呢度扎根，咁同我哋同鄉會相比咧，都已經係大過我哋同鄉會40年啦，已經係有超過144年嘅歷史啦。咁所以咧，我哋個根啊係本是同根生嚟嘅。Anyway, on behalf of the office， 佢好高興咧，今日代表 Susan 嚟祝我哋同鄉會。On behalf of the office, I have a citation for your president. 係啦，咁佢會嚟頒獎俾我哋海燕同鄉會嘅。有請主席上台接受頒獎。多謝陳英明主席上台接受頒獎，顏君威主席上台接受頒獎。好，我哋嘅晚會準備進入娛樂高潮，聯歡晚會以及抽獎交替進行。首先我要講一下我哋今日抽獎有啲咩嘢啊？有我哋本會名譽主席賴興恒生總經理趙俊寧先生送出嘅金蛇一條，即係小金龍啊！仲有我哋本會嘅領導班子送出1800元嘅紅包抽獎，一共37個，睇邊個有幸成為一個幸運兒。好，我哋準備表演第一個節目。
8個快晒未？快晒未？咁多 score 啊！我個級本俾你咯。好，我哋繼續聯歡節目，下一個有請蘇燕冰、彈路舞女獻唱一曲《迎春花》，接着彈路獨唱《平安是福》。每一朵迎春花。
文化遺產傳承人李道強團長，以省級非物質文化遺產傳承人陳志成老師，佢而家係台山少年樂團嘅團員，榮獲咗廣東省省級音樂大賽嘅金獎，並多年擔任我哋廣東少年團主所立手。我哋講啊，百般音樂所那為王。所以我哋非常多謝呢兩位小朋友傳承弘揚我哋嘅國粹萬年春。碰下杯佢，碰下杯佢，擺埋一齊。喺度，望下我呢度，望下我呢度。阿姐。OK， 飲杯，飲杯，飲杯。一三。好，乾杯，乾杯。OK， 飲杯，飲杯。多買多送啊！哦，有封利是添。係，碰個杯佢。乾杯！乾杯，乾杯！飲多杯啦，飲多杯。係，碰下杯佢，大家就碰下杯佢。小朋友，小朋友望喺度，哇，係好靚女啊！碰下杯佢。好，下一個節目準備，係我哋海燕南頭村譚志所那獨奏，細佬呢就係飲杯，飲杯，飲杯，大家認真。哦，飲杯，飲杯。中咗。OK， 飲杯，乾杯，飲勝佢。係啊，碰下杯佢，碰下杯佢。OK， 乾杯，加碰下杯佢，碰下杯佢。飲杯，飲杯。加碰下杯佢，碰下杯佢。碰下杯佢。睇出你嘅號碼，6同5名音圖，你368-838第3次。好啦，飲杯啦。368-8。碰下杯佢。Everyone cheers。Cheers。飲杯佢，碰下杯，大家一齊碰杯。靚仔喺左手邊呢度嚇，靚仔喺左手邊嗰度啊，第3次。OK， 飲杯，飲杯，飲杯。Cheers，cheers。再一次。
家就公布。36873。OK， 飲杯。OK， 飲杯，飲杯，飲杯。36850，有冇 ？OK， 飲杯。3。係碰下杯佢，大家就碰下杯佢。OK， 7047第2次，1357047第3次，1357047第3次。啊，影個風大字。
下會歌舞團舞蹈，恭喜發財。Very grateful that Hoisin Association celebrated their 100th anniversary, 100-year anniversary, at the same time celebrating our Chinese New Year. And let me apologize for my late delay. I've been up in Flushing, and this is a makeup. But I'm grateful for our community here to celebrate this. And remember, our community, our association depends on you. And I'm grateful that this association also have watch out, take care of our community, help our seniors, and also make sure that our culture is maintained for our motherland in China. That's important at this point. My father came here 100 years ago. I born in Chinatown. At that time, there was very limited support, except the family association, and this one continued that tradition. So we're grateful that they continue, and I'm grateful and I'm hopeful that they will continue on for additional tradition itself for another 100 years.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多謝晒各位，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恭喜發財。多謝謝面雞中言，恭喜發財。同埋傻啦 ，OK， Thank you，Happy New Year。
顏露小姐表演。青春
嗱，聽住嚟啦，1、3、5、6、7、9、9。1、3、5、6、7、9、9，第二次。1、3、5、6、7、9、9，第三次。等住，到此閉幕，祝福大家蛇年吉祥，福運昌隆，家庭幸福。祝福導遊可以同聽會聲望高處，蛇來運轉，績效重生。祝福大家家庭美滿，合家平安，新春快樂！多謝大家，晚安！多謝，明年再見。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慢慢张开你的眼睛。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春风不解风情，吹动少年的心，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凉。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候鸟出现它的影迹，带来远处的饥荒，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玉山白雪飘零，燃烧少年的心，是真情融化成音符，倾诉遥远的祝福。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谁能不顾自己的家园，抛开记忆中的童年？谁能忍心看那昨日的忧愁带走我们的笑容？青春不解红尘，胭脂沾染了灰，让久违不见的泪水滋润了你的面容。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